大家好，我是阿金。天气虽然不怎么好，但是腊肉要晒。我没有出镜的原因就是鸟在这里吃我的肉，我一出来它们全都飞跑了。好不容易晒一点腊肉啊，农村里面的鸟实在是太多了。我住的地方人口还算比较密集的，所以鸟比较少一点。像住在堤外面的人，他们要是晒肉，很快就会被鸟吃掉。如果家里面没有人照看的话，一坨肉会被咬得千疮百孔。你看这些鸟，我还在家里面看着它们。25块钱一斤的肉，一斤肉看能不能晒半斤腊肉。如果说我不盯着这些肉，不出2个小时，肉就要少掉1斤。鸟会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有7、8只鸟在这个边上看着，前面那棵桃树还有后面的那些树上面一群一群的，它们都在等待环境安全。如果我出去干活了，有的个把2个小时不回来，它们就开始招揽朋友过来聚餐了。不过冬天还比较好，没有苍蝇。刚刚我看到肉上面有好多洞，我一看就知道是有小鸟过来吃肉了。我在屋子后面干活，干了1、2个小时，肉只怕少了半两，所以中午我就把手机架在这个地方，看看几分钟有鸟过来。没想到我才有4分钟没有看，小鸟就这么多了。我家附近的小鸟多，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我每天早上、中午、晚上都要给鸡喂吃的。只要我一喊，那些小鸟全部都过来了。小鸟会跟我的芦花鸡抢稻谷吃，一群就有好几十只、上百只。最主要就是麻雀，还有一些叫不出名字来的鸟，它们在我家附近被我训练出来了。我一过去，那些鸟就飞走，我一转身30秒不到，它们就过来跟鸡抢吃的。我想把这点稻谷喂了，给它们喂玉米。这麻雀的嘴巴那么小，应该吃不了玉米吧？不知道你们那边的腊肉有没有鸟来偷吃？你看它们吃的多欢呀！不拍了，把鸟赶走。